在你们家这个日光灯会有发光吗？日光灯充电啊，因为充电啊，充电，然后呢？然后所以它发光。好，简单来讲啊，日光灯它有一个，它这个日光灯的灯壁啊，为什么白色？它有涂上一层荧光层，它让电子高能的电子或者带电物质去撞到这个荧光层，这荧光层就受到激发，它就放出荧光。啊，那里面的气体呢是一种，比较就是已经抽到几乎真空的，所以这种真空的气体呢，你只要给它一点点，就是一点点，要给它高电压，它这个气体就解离，气体就解离之后呢，解离就变有能量变的气体分子，它撞到荧光，它就会发光啊。所以日光灯是这样做的。那以前的电视机不是长这样的，这是。这像是 LED 的电视机 LED 是小的小小的发光体，它是一个二发光二极体的方式 来形成光线的。以前电视机叫做荧光幕，有没有听过？荧幕，荧幕，听过叫屏幕，屏幕或叫屏幕吗？白幕。不是，屏幕是什么意思？屏幕，屏幕哪个屏？屏东的屏，屏东的屏，好像也是屏幕有人这样写，屏幕，但是应该是讲荧幕啊，荧幕是因为它本身那个幕是里面是有荧光本在里面的哈。好，那它又是什么？又是荧幕。啊，我画的立体的啊，荧幕，我画的立体，但是立体你从侧面看的话，它就是小小一块，但是它是一片的，一片的荧幕啊。然后呢？也就是我假设这边有打出放电粒子的话，它就会显色，它就一个光点在这边。好了，我怎么当打出一个有带电的物质？简单来讲，我是给它两片金属，这两片金属呢给它通高压电，这边是负电，这边正电。正负电通上去之后呢，它是不是就会电子一直跑过去？简单来讲，它有电子，这边一直有电子跑过去。就看到有那个类似像我打火机那个，有那个电弧一样哈。好呢，那我这边挖个洞，我这边挖个洞，这电被吸过来，就会有一个洞，让这电子跑过去。这电子就因为这两边有电场，它就被加速了，被加速之后，这电子就跑过去，穿过这个洞就跑过去。这是电子啊，是电子，电子跑过去了，这叫做电子枪哈，就简单这个设计就叫电子枪。它怎么控制几个电子跑出来？就控孔大小，孔的大小还有那个电压大小。对，它运气不好，电子都撞不出来，什么？运气不好，电子撞不出来。什么不好？运气不好。运气不好。就电子就卡住出不来。不会卡住了，你只要电压够大，它电子就流过去啊，电子就跑过去啊，电子跑过这个板子，这板子中间有洞啊，这电子就穿过那个洞就跑掉了。如果卡到旁边了，你想嘛，这个孔那么大，对不对？我如果从旁边经过的话呢，比较靠近这洞旁边，是不是被吸就转弯了，就跑掉了？而中间有一些电通过它的时候，刚好是在正中间的位置，就直直前进啊，它就不受力啊，对不对？一定有嘛，可以想象一定有嘛。这是个圆周，我已经有个点，通过它这个点的时候，它被四面八方吸引的力是一样大小的时候，它就直直前进了。前进。就是电子枪就打过去了，可打过去就有一点啊，它这个只亮个点，亮亮而已。那怎么办？我怎么控制它的左右方向？电视机这么大一个电视机，我怎么控制这个光打这边，再打这边，打这边，这样跑来跑去？用磁场非常好，我给它加磁场。假设有磁场的，好了，现在有磁场对 ，N 到 S 嘛，磁场方向就是方向。好，电通过去了，这受力吧。电子在空中流动也是一个电流啊，电在空中流过去也是电流。好了，现在这受力方向往哪边？向里面。磁场方向？不对，向外面。是向里面的、哦啊，为什么？因为这是负电。哦，负电。负电不是电流方向吗？电流方向跟负电是刚好相反。对，磁场、电流向里面，所以这个经过这个磁场作用呢？这个发光会发光在这里，就没有在这里了。发光会往里跑，
对不对？可是这样子有一个点啊，怎么办？我怎么让它到处跑？多打几个。多打几个。多打几个。可是我不能把枪改来改去嘛，那麻烦了。枪只有一把，因为在整个系统里面，这个电子枪是比较贵的哈。我怎么办？我怎么样改变方向？改变磁场。改变磁场，怎么样改变磁场？改变电流。OK， 把这磁场改成电磁场。我在这边绕线圈。我在绕线圈，对不对？线圈这个方向的电流就向下嘛，向上嘛，对不对？我把电流逆方向是不是向下？所以我可以让它改变什么？我就可以改变这电子枪是从左边到右边，从左边到右边，从右边到左边，可以让左右打了。左打是看不出给你影像怎么办？左打就一条线呐、啊，就它那个那个。加两个磁体。再加哪边？左前后。左跟右。加在这里嘛，加前后、哦，对不对？当我这边有磁场的时候，我想想看，磁场如果是这个方向，电流这个方向，它就向下打，对不对？磁场如果是这个方向，电流方向这边，它就向上打，对，所以我前后再加个磁场，上下磁场，左右磁场，就这个功能电子枪是右上角、左上角、右上角、左上角，哎，这样子慢慢打，这叫做扫描。这电子枪这个电子光束呢，就会被我扫描。然后呢，白一点的地方，这电子枪就响一点，就很亮。要打出黑色的话怎么办？就把电子枪关掉啊，它那边没有光嘛，对不对？要再亮一点呢，再打强一点的电子枪，再打强一点，那边发光就很亮。要暗一点呢，电子枪就减弱电子枪的大小，我就发出暗光。所以就可以这样扫描，很亮，很亮，很亮，不亮，很亮。我是不是就可以画出个图形？我就可以透过这样的控制，画出个图形。那以前呢，这种方式呢，你可以发现呢、啊，假设我用摄影机拍电视机的话，会发现电视机是。不是全部都亮的哦，是有一部分亮，一部分暗，一部分亮，一部分暗，因为它扫描是有顺序的，所以当你被扫到的那一刹那，我刚好拍到它是亮的，我扫很久了，我才去拍到它，我拍到电视机是暗的，好，所以电视机会有暗明亮明亮的，是这样的，所以这就扫描。那以前因为这种电视机是这样扫描的，所以电视机很难做成一个平面，很难做成像这样子的平面。为什么？为什么？技术不好。那时候电视机对技术不好，因为那时候技术基本上是弧面的。因为你看，我控它转弯，对不对？我是好像是半径在跑，所以半径这边是不是都是一个弧形？所以荧幕都做成弧形，我打的距离会一样远。不然打的不一样远的话，就会有暗跟亮的问题啊，暗跟亮就会被抵消掉。所以那时候。在做这个屏幕哈、哦，很难做到那种就叫做直角印象馆，最高科技叫直角印象馆，要做到很直、很平面的，这是一个很难的事情哈、哦。尤其像现在液晶屏幕，现在好的液晶屏幕是做成什么样子的？很薄。很薄，还有嘞？很贵。那很贵，那是很鲜明嘛。它还有一个很难是做成内凹嘛，像这屏幕要内凹有没有？内凹你左右看的不会影响。我假设这个平面的话，我侧边看只看一点点，对不对？可是因为内凹，我在这个角度看，我还可以看到比较大的面积啊。啊，内凹啊，可是我刚讲这种荧光幕可以做内凹，啊，那其实更难的。可以吗？很难，做不到。啊，做不到。目前我没看到过。啊，我看到顶多是做平的，做成平的。后来技术比较好，做成平的。那时候电脑荧幕有个很好的，就30秒，叫做。Sonic， 新格改良的 Sonic， 他那个30秒那个荧幕很贵啊，别人荧幕可能是5000块，他荧幕要10000块。就鹦鹉吗？三只鸟，哎，三只鹦鹉，对，三只鹦鹉，对，三只鹦鹉有吗？嗯。你都一毛不骗的。啊，对对对，就三只鸟，对对，三只鸟就是这个荧幕。这荧幕那时候很贵啊，这是传统的 CT 啊，你看那你做的非常平面啊，这个 CRT， 啊 CRT， sorry CRT。那做的非常平面的哈、哦，我可以拿面包吗？现在吗？没有面包了，被吃光了。被吃光了，我不知道谁吃光了。
有。冷冻库啊？冷冻库。冷冻库。哦，我知道冷冻库，那个是学校的。啊，有了，还有一个一盒子的，妈妈做的那个。哦。啊 ，OK， 好，所以就是电磁铁跟电子枪组合运用在 CRT 的荧幕上面的设计。啊，那现在 CRT 被淘汰了，现在基本上没有 CRT 的荧幕。好，所以呢，喇叭的部分我刚刚简单解释过了哈，所以你们再看一下。好，我们翻到第五页哈，右手开场定则，这样清楚了吗？右手开场定则需要再解释吗？就刚刚解释了哈。第一就是什么？手解释手。四只手指头代表什么方向？这个磁场。磁场方向，大拇指代表？电流。电流方向，掌心是？受力方向，这简单是右手开场定则。好，你记得这个就可以了哈。好，那我们现在已经知道了，原来磁场跟电场是有交互作用的，有磁场，中间有个电流，就会产生受力现象。那如果反过来，这是一个磁场，我把一根导线用力的给它推进去，会发生什么效果？啊，这是一个磁场。磁场是这个方向，我把一根导线推进去，那记得啊，这个面要切过磁力场，要切过磁力场，我把这导线推进去，但是这实际上这导线上要一个封闭曲线啊，我把这导线上推进去会产生什么事情？没有，会没有事情，事实上它被产生一个叫做感应电流，它是被感应电流了，啊。这个磁场被切割的时候，它产生一个感应电流。我们讲过了，有这个线距，这个电线呢，通过电的时候，它产生一个感应磁场，对不对？旁边是有个磁场，这叫磁电生磁嘛，旁边有个磁场出现，然后把这磁场呢，把这磁场用一个导线推进去的时候，这个导线有切割到磁力线的时候，会在里面形成感应电流。怎么形成？简单来讲，就是这个磁场要反制这个力量的运动，它不想让它进来，就会推，就希望它不要进来的意思。啊，被滚了嘛，这样子。啊？什么？被滚开了，这样。类似这样，就是这是一个平衡，现在是一个平衡态嘛。当我一个磁场在这边的时候呢，我这个线圈通过它的时候。它会形成一个电流，这电流的方向是抵抗这个受力方向，这电流方向抵抗这个受力方向，所以简单来讲，我就是往这边推，对不对？那你认为这个气球会产生一个力是抵抗这个方向，所以这个线流，这个电流应该什么方向？电流应该什么方向？我要抵抗这个力，我这力往这边推，我这边有个磁场，应该往这边，的力要往这边，对不对？所以我的电流应该什么？这边，不，电流在这个线圈里面跑，磁场是这个方向。你不会说电流，这个线圈会被感应的电流。当我把这线圈推进去的时候，它会产生一个感应电流。这感应电流形成是要抵抗这个力，我的力是往这边推啊，所以这个线圈会形成一个电流来抵抗这个力，所以电流会怎么样？是两个方向，会两个方向。好，我们右手开场定则，这是磁场。力要往这边嘛，所以电流是要这样子走。我电流要这样子走，我才可以抵抗这个力啊，对不对？电流这边的电流要向上，我才可以抵抗这方向的力啊，是不是这样子？这样清楚意思吗？所以当我一直把这个线圈通过这个磁场的时候，我就可以这样收到电流了嘛。这是什么？这是什么？是发电机不是吗？这是一个发电机的概念。OK， 好，我们再想一下哈，我们把这个东西做成这样子。假设这是个线圈，好。这线
圈呢，我接到一个电压计，然后呢把这线圈上面有个磁铁塞进来。我塞进来这个磁铁的时候，你会发现说，哎，这个磁力场是这样子，对不对？这磁力场向下，我要排斥这个磁力场，所以我这个线圈会产生一个什么？会产生一个感应电流，一样。它会产生一个排，因为我的线圈被这个磁力场切割了，这磁力场进来了，我线圈切割到这磁力场，我的线圈产生一个感应电流，这感应电流怎么样？要抵抗它的靠近。既然这边是 N 极，我怎么抵抗它？我这边的线圈会形成这边什么？ N 极。这边形成 N 极哦，我线圈这边形成 N 极，好，这边形成 N 极，然后嘞，我的电流怎么走？假设这线圈是这样绕的，我这条线进去是这样绕，这样绕出来的，这样出来，所以这边是绕进去，所以电流是这个方向，对不对？是电流这个方向，所以这边是正极的，我改成正极，这边是负极，这样知道意思吗？这个概念，同样道理，假设我现在有个磁力棒放在里面，这边是 N 极，这边是 S 极，我这磁力棒要抽出去。我的磁力棒抽出去，那这个电场会变怎么样？哪里回来的？啊？上面的 S。上面的 S 我要抽出去，我要抽出去，抽出去意思就是我突然形成这边是 N 还是 S？ S。要形成 S， 要把它吸回来，对吗？吸回来，我这边要形成 S 极，所以 S 极的话，我刚线圈绕不到，对不对？所以这边就变负极了，这边变正极，我这样磁场才可以这样子。形成这样的感应磁场，然后这边是 S， 就是把它吸住。好，所以就是我们可以想象一下，这是从磁场跟电场的交互作用受的力。我们反过来，在这磁场当中，我们给一个导线受力进去的时候，或者是我们在这个线圈旁边给那个磁场变化，它就跟着变化了，它里面就产生感应电流。感应电流的目的是要抵抗这个变化。OK。这样知道原因吗？知道什么是感应电流吗？所以发电机这样设计的，发电机怎么设计？基本上我们的发电机哦，就是机构式的动力，就是发电机。像这个，我们简单来讲，看这个，这刚好这是志宇给我们的一个简单的范例。啊，这为什么页面刚好都断这边哈？啊。大家可以看这个结构哈，这是一个线圈，对不对？线圈倒下来之后，它接到两个这个 LED 灯，它接到三个 LED 灯。这里面什么？大家可以看一下，大家知道里面什么？强力磁铁。里面是个强力磁铁哈。所以当我这个仔细看啊，当我这个在绕圈圈的时候呢，我这强力磁铁是不是转方向？一直在转方向。所以对这个线圈来讲的话，这线圈，假设这是个线圈。我的强力磁铁在里面，当我强力磁铁转方向的时候，是不是相当我的磁场在切割这导线？我磁场在切割这导线，对不对？我磁场切割导线，所以磁场切割导线的时候，或导线切割磁场的时候，都会产生在这线圈，在这导线当中产生一个感应电流。所以为什么它会发电就这样？我当我这个很快速旋转的时候，打到手。有亮吧？有看到亮吗？有。有看到亮吗？嗯。好，所以当它越快，那我们想切割的越快的时候，电压就越大。所以我慢慢旋转的时候，它切割的很慢，所以它基本上没什么电压。可是我切割很快的时候，它电压很大，所以它可以让它发光。好，电压够快，它才能够发光，因为电压。所以你这个假设，这个磁场，这个导线在那边。我现在的磁场是这样让它通过，会不会形成感应电压？还是会啦，但是很小，对不对？可是我很快的经过，我的电场很快经过，这磁场很快经过，我这磁场很快经过，它是不是形成一个感应电流？很强的感应电流，它就可以拿来用了哈。所以这是发电机的简单概念是这样 ，OK？ 发电机啊，风力发电，发电机啊，不管是风力或水力发电机都一样哈。以上。那请问一下，水力发电机、风力发电机、核能发电机、核能电厂，到底哪里不一样？
哪里不一样？超越公式就不太一样。再讲一遍。超越公式就不太一样。发电方式不太一样，他们别的说法。什么叫发电方式不一样？就是依靠的。啊？他们依靠的动力又不一样。依靠的动力不一样。好。能源来源就不一样。能源来源不一样 ，OK， 我知道能源来源不一样。但是你知道吗？好，我们讲水力发电机好了。比如说风力发电机是类似这样子的，对吧？这是风力发电机啊。是其他的。好，我们来看，这是水库。最早的人类发展历史来讲，发电机开始用先靠水力发电机的话，好，把水流下来了。所以这边放个水车，对不对？水车带个旋转，就带到那个这种线圈发电机，我就把它链接出去了，对不对？好了，那我现在改成火力发电机，是改哪里？是改这个发电方式吗？没有，一样是那个。发电方式没有变啊。前面的动力。前面动力改了，前面动力改成怎么样？火的那个。改成火，火力燃烧气体，气体产生蒸汽，蒸汽打过来带动一个涡轮。然后废气排出去，这蒸汽因为很高压的蒸汽进来之后，它变成很大的气体，气体带动这个涡轮旋转，气体带动涡轮旋转，旋转完这动力就输出了，输出就相当于打旋转一样，去旋转它，所以这时候剩下的废气就排出去了，排出去就是不能再转另外一个啊，剩下废气不能转另外一个，它就变成水，因为它能量输出完之后，它就降温了。它就没有那么多蒸汽，它降温之后它凝结成水，所以它就没有什么力气，所以这是火力发电机。啊，风力发电机更简单啦、啊，这直接拿掉，把它变成叶片，对不对？变成叶片吹动，直接转动它。那请问啊，火力发电机讲的，风力发电机讲的，水力发电机讲的，那核能呢？啊，这只是爆炸，核能是完全不一样的。核能其实是这样，核能是把火力发电机这边改成核能。就解决了。核能发电机它只不过把核能的放射性的温度，这个产生了很大的一个能量，转换去把水加热，水加热沸腾之后，一样产生蒸汽，蒸汽推动发电机，就这样，它就这样不一样。所以核能是这样发电的。对，核能是这样发电的。那跟火力发电是差不多。跟火力发电差不多。那干嘛盖核能？哎，但是因为核能为什么盖核能，你知道吗？因为火力发电机产生的二氧化的，我们等下会讲到那个后面会讲到，产生的温室气体很多，基本上核能发电机没有产生温室气体。那水力发电。水力发电也没有产生温室气体。核能产生它是一个废料。对，核能电厂现在最大问题是产生核废料。啊，不知道。哎，那为什么不用风力或水力？它效能没那么好。风力跟水力效能没那么好。水，我们现在枯水期。很多水库都没有水啦、啊，水力发电根本没有用啊。那不是用海水，这盖完海水就好了吗？好，你要水力发电厂要有什么强功吗？我就这是个湖，喂能，水很多，要喂能啊。我把发电机丢进去湖里面就会发电吗？要喂能、啊。要水要流动。对啊。对啊，所以一定要高温差。对啊。所以我们在海边盖发水力发电厂并没有办法发电啊，因为海边的水就是。有，所以现在有人发明什么潮汐发电机？潮汐发电机怎么做？它那些的时候会动。对，它把它在海边哈、啊，这是海，这是海里面，海会涨潮嘛？涨到这边来的时候，它用个水库的概念先把它围起来。所以我这边有个门，涨潮的门打开，退潮的门就关起来了。门关起来，这边就有高温差，对不对？它利用这个高温差来发电，很少吧？对，电就不多了。但是你围的面积够大，还是有用的。啊，所以一般的这个发电机，你看这个水力发电厂，隔壁那个清水发电厂，就水力发电厂，你们去看过吗？它很凉，很拒绝参观。它，你上面看到了，它不是有两条管子从山上接下来？那两条管子就是接水力啊。水，它下面有个旋转的涡轮，这水通过涡轮的时候就产生旋转，就带动发电机发电。潮汐发电也是一样啊，当你水进来之后，它把它关起来，卡住了，水就流不出去，对不对？它就有高温差，高温差水流出去的时候就可以开始发电。但
但你可以想象嘛，那高度差一点点啊，大概比如是五公尺，这高度差多少？这高度差至少是几十公尺啊，那发的电就不一样了，啊、哦，对不对？但是是可以的啊、哦，这是可以，已经有人在做了。核能电厂当然是比较有核废料的问题，但是相对来讲，温室的影响很小，它几乎没有温室问题，温室气体问题。啊、哦，那还有什么电厂？我们还现在知道什么电厂？我不太懂了，但那些厂子的，就是有人会反核，对啊，都反核。现在是因为他们觉得比较的，反核现在台湾的反核很多问题，它已经导向政治因素了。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反核。为反核而反核。有很多人是为反核而反核、啊，但是有很多人是为了下一代，因为他认为核能电厂很危险，他只要核能电厂爆炸之后，我们台湾没有人跑掉。那他们如果很危险，有想出什么替代方案？就是像最近有个新闻很有趣的是，那个唐代有铺在那个 Facebook 上，我看到他说我们最近有些反核人士啊，环保人士啊，他说我们为了避免温室气体，我们坚决反核。都变成笑话了。那避免温室气体怎么坚决反核？他决定，他因为避免温室气体，他所以他鼓吹用火力发电厂取代核能电厂。你是说他疯了吗？对啊，你不觉得他就是？这我们没有学简单的浇篮清水上自然课。对对对，他没有学过物理哈，所以他很容易讲出一些奇怪的话。所以你学积雪二十公分。所以我们在你看到很多人在讲话的时候，你先去评断他说的有合不合逻辑。温室气体现在最大问题是火力发电厂造成的，或者是我们骑摩开车啦用电。那所以现在有个迷思嘛，我们用电动汽车就可以减少废料和那个排气，对不对？不一定。为什么？因为省电嘛，你只是表面上看起来你没有在按照二氧化碳。那然后嘞？实际上你要发这些电，你们知道的。对。事实上，可是这样有个好处是，当就是大家会可能你可以往朝着不用二氧化碳，不用制造二氧化碳来发电这一方面。OK， 所以我们已经知道不用不会制造二氧化碳发电方式有哪几种？水力发电嘛，风力发电嘛，太阳能发电嘛，核能发电嘛，啊，还有什么？生物发电。生物发电也不太会制造二氧化碳，但生物发电会有一点二氧化碳。因为生物发电它本身植物哈，它除了做所谓的光合作用之外，它还行呼吸作用，对吧？呼吸作用还是有二氧化碳，但是它很少，量很少，所以植物发电是可以的。还有植物现在用什么植物来发电？有现在有人在发明用藻类发电，藻类用二氧化碳来发电。二氧化碳，要是有那么屌的话，那就二氧化碳发电现在好像没有听说过。二氧化碳发明叫了，对，立刻拿诺贝尔。啊，二氧化碳发电现在不容易，所以但是台湾的能源分配来讲啊，核能发电，火力发电是占很大比例，大概占70%。啊，占70%，所以目前来讲，台湾最大问题是，我们会产生很大的一个，像我们刚刚讲 PM2.5 啊，这也都有影响啊，它火力发电厂旁边也会比较多的那些微生。全部为例都有这些影响、啊、所以其实我们现在应该到底是什么样发电比较好？有人讲为什么有人支持核电？因为核电第一个是核电它比较没有污染，相对来讲比较没有污染，但它有核废料的问题没法处理。还有另外问题是核就是你有一些潜在风险，我们很难避免。如果它万一真的爆炸的话怎么办？基因突变。那现在比较。就是比较支持的这一派的说法是说，基本上现在核电厂已经发展了这么多年，好、哦，全世界有好几对，有上万座的核能电厂，对对对，啊、哦。那你就把核能电厂盖到他家附近啊。那对啊，那但是你知道吗？核能电厂现在有个说法啊，我们就算是台湾没有电厂，你知道距离台湾最近的电厂，譬如距离台中最近的核能电厂在哪里？你知道吗？在大陆了，大陆。大陆沿海就盖了核能电厂，而且离台湾很近啊。台湾古代旁边还是有核。对啊，你说我们去抵制核四，我们去抵制核一、核二、三，全部被关掉了，那台湾就已经避免掉这个核能电厂的危险嘛？降低危险。啊，降低。那你自己的，你说降低危险是可能啊，就是
别人爆炸后，我们一样就是危险，但是我们至少避免让自己的爆炸。对，没错。大陆那边是召开的话，台湾也会被炸到。也会影响，因为核污染很严重嘛，核污染的扩散范围很大。就像福岛，它有事情，它也是扩散到就是扩散到日本比较，中部左右。它福岛是比较北边嘛，它中部左右都受到影响，海域尤其海域的部分都受影响。啊，但是现在说这东西比较有争议，说到底是它影响有多大，目前是有争议的。有些人说影响很大，所以我们绝对不能用核电，因为这个为后世子孙着想。可是你现在用火力发电厂，那就对后代子孙没有影响。有点跟大陆一样啊。怎么说？哦，埋害的。对啊。埋害这个影响，另外温室气体的影响现在非常严重。现在已经说，假设现在当初美国副总统那个，这样，知道了。奥巴马当过副总统。我知道。你说，我知道怎么发电了，就是空气发电。空气怎么发电？你是用空气炮，你用空气炮把它放在那个位置啊，然后用打到那叫。叶片啊，很强的啊。那他不用给能量啊。人呢？啊，你想给人就是人。我跟你说，反正什么时候用人呢？对，其实有一个电影就讲说后面是用人来发电的，就是那个什么，我现在讲的Matrix， 听过那部电影吗？Matrix。我讲过了，我讲过几次了。它是一部经典电影啊，有连续三集啊，《The One》、《Neo》，他们男主角在电影里面叫 Neo 啊。你是说黑客任务？哦，黑客任务对，黑客任务，黑客任务最后那个主体就是用人来发电啊，是吧？他不是每个人都躺在一个恐怖棺材，然后后面插个导线，插个导线有两个功能，第一个功能是提供虚拟世界嘛，第二个功能是获取能量嘛。你说脑袋啊？就人啊，人的身体会提供能量啊。对啊，我只要给你点营养，你就输出能量嘛，啊妈的就可以活下来了。妈的。妈的是那个主体，妈的活下来。OK， 好，所以发电机就这么一回事哈，我们用电磁场的影响来发电哈。好，那你知道吗？在我们日常生活中还非常经常用到这个所谓的电磁反应的一个现象变化。你在用手机需要充电？对。好，手机的充电要几伏特？等等，我问你，你说，然后手机这个电池会一直损耗吗？手机会不会到时候充电的只能插电没有？有可能啊，它蓄电很小，没有错。啊，110。我们的一般电压是110伏特，但手机的电压要几伏来充啊？220。是啊。你们都没在研究一下，你们5安培，没有错，5伏特不是5安培，5伏特。2安培，好，它1到2安培，2安培可以了哈，5伏特。通常这个电池哈，这个是一个充电电池。假设说充电电池的电压是4.5伏特的话，你只要比它高的电压就可以跟它充电，对不对？220。你用220充它可能就爆掉了，因为它不能充那么大的电，因为110。你相对嘛，我用220的电池给它，220的电压给它。那220扣掉4，所以呢，我在充电是用115.5伏特的电在充它，不是215伏。那你充上电阻，你是得到电流。你用5伏特充它的时候，你的电流肯定是1安培，然后它电阻很小。当你用215伏特充它的话，这电流肯定就超过200伏特，200安培。电流超过200安培，这个当然是瞬间就爆掉了。大陆人都怎么充？所以充手机一定要有变压器，变压器有没有？那一坨，你插电之后那一个方块，这方块就转成 USB 的线，插到你的电手机上。这东西是一坨吗？对不对？那个小方块是什么？那小方块叫变压器。好，那小方块叫变压器。那它怎么从110伏特的电或220伏特的电变成我们要的伏特的电？怎么变的？变的呢？啊？线圈。用电阻。非常好，线圈。啊？哦，对了。用线圈。好。它怎么变？看起来敏锐已经非常清楚了。敏锐来跟我们说明一下怎么变的。变魔性物质。来，现在马上能够解释了，加3点。3点确定。对。线圈。对。所有的知识我都告诉你们的，我只在把这所有的知识再变化一下。思考一下。思考一下。等一下，下课再说。好。
啊，想，好像有点想到。来，很快上来，加三点哦。完蛋，他偷偷跟你讲了。加三点就可以马上吃，快要吃麦当劳了，快点。这样子吧。好，你说。哎，偷偷讲了，哎哎哎。哇，钱。电会可以先产生磁场。
员有稍微解释一点点，但是不够，后面的自觉解释比较好。那换人。自觉加一点，丙元加一点，哎，这是半点吗？哎，不是，你会合为什么自觉加一点？不应该加三点吗？应该是自觉两点哦，自觉加三点呢。对呀，自觉没有上画的吗？啊，自觉不是加三点。他直接讲，对，这应该三点。应该三点的。对对对对对。解释大道之后呢？是这样吗？好，自觉加。